最近罗刹海市大火，因歌词里马虎、幼鸟等词语引发众人争论不休，情况大家已经清楚，这里不再赘述。而近日，这一事件似乎要大反转，感觉对刀郎不利的事情要来了。音乐才子刀郎以其动人的嗓音和才华横溢的音乐作品征服了无数人的心。而就在前天，一场风暴突然席卷而来，将整个音乐界搅得风起云涌。事情的起因是一个名叫李传忠的普通青年，他声称刀郎最新一首热门歌曲的歌词并非刀郎创作，而是他2年前所谱写。这一指控仿佛一颗石子投入了宁静的湖面，激起了惊涛骇浪。李传忠毫不示弱地站在一家知名音乐节目的舞台上，对着镜头大声宣称这首歌的歌词是我创作的。他的声音充满激情，引得现场观众和网友们纷纷议论纷纷。这怎么可能？有人质疑道，刀郎的才华岂是那么容易被抹杀的？按照李传忠的陈述，他在2年前将这首歌的歌词以评论留言的方式发送给了刀郎或者是云朵音乐公司。他坚信自己的歌词被盗用，而且在这首热门歌曲走红之后，他感受到了巨大的不公平待遇。我当时只是一个普通的音乐爱好者，对于我的歌词被用在这么大的舞台上，我感到非常震惊。李传忠紧握着话筒，语气坚定。听完李传忠的控诉，观众们陷入了沉思。这件事情牵扯太多，既有刀郎的声誉和未来，也关系到那英等人的名誉。如果这位年轻人的说法是真的，那么整个音乐界将会掀起一场轩然大波。如果你也支持刀郎的话，请点赞视频，让更多人为刀郎加油。刀郎的经纪人立刻发表了声明，强烈否认了这一指控。刀郎先生一直以来都是自己创作的音乐，绝没有抄袭之说。我们会采取一切必要的法律手段来维护刀郎先生的权益。随后，媒体对这一事件展开了深入的调查。他们找到了李传忠当年发布在一个音乐社交平台上的留言，留言中提到了类似的歌词，但这并不能完全证明他的说法，毕竟留言很容易被篡改。而与此同时，那英等几位音乐界的重要人物也纷纷表态，表示他们对刀郎的支持，并呼吁大家不要轻信谣言。这让整个事件更加扑朔迷离。在舆论的风暴中，李传忠并没有消失，他选择了另一种方式来证明自己的真实性。他透露自己曾在当年将歌词手稿存在了一家云存储公司，希望能够通过技术鉴定来证明歌词的创作时间。这一消息让事件更加扑朔迷离。究竟谁是真正的创作者？刀郎的声誉又将何去何从？那英等人的名誉是否能够得以挽回？在中国，创作权保护是一个持续被讨论和强调的话题。故事中的事件充分展现了社会的关注和舆论的影响力。人们关心刀郎是否抄袭，也关心李传忠是否为了获得关注而捏造事实。这种对权益和真实性的关切，在中国社会中具有普遍的现实意义。一方面是刀郎的声誉和未来，另一方面是李传忠的追求。我们很难预测故事最终会如何收场。在中国社会，名誉和声誉一直都是非常重要的。故事中那英等人的反应，以及他们试图挽回名誉的努力，反映了名誉在社会中的地位。而对于李传忠的出现，是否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阴谋，也呼应了大家喜欢猜疑和揣测的一面。阅读此文前，诚邀您点击一下关注，方便您随时查阅一系列优质文章，同时便于进行讨论与分享。感谢您的支持。年过半百的汪峰，
万万没想到，自己第一次发长达23分钟的视频，竟然是解释20多年前发生的事情。自从刀郎发了一首新歌后，作为网友眼中的始作俑者那英，现在打开他的某音评论区就会发现，评论区已经炸锅了。天王刘德华第一次发抖音，估计热度都没有这么大，评论区的这些声音都对那英不是很友好。就在那英这边被网友抨击的时候，曾经站在他这边的汪峰表示自己从来就没有瞧不起刀郎的音乐，在自己看来，刀郎的音乐能够打93分，因为没有人是完美的。在汪峰进行回应后，许多网友都觉得汪峰的回应，比如说杨坤，在这件事情发生后，他的口碑也急剧下降，凭借别人的言论继续对刀郎进行攻击。现在的他估计才是最痛苦的那一个。从前有什么说什么的他，现在还发了一条长文，希望大家可以放过自己。那么为什么在这个尴尬的时间点，汪峰要站出来回应？当年的汪峰真的没有说刀郎的歌不好听吗？专辑一出，多位明星深陷舆论风波当中。或许刀郎自己也没想到，自己发的一首歌曲竟然会带来这么大的反响。许多网友都觉得，刀郎这首歌曲实际上就是讽刺当年那些嘲讽自己的人对于网上出现的这些声音。但自从这种声音出现后，3个歌手就深陷了两难的地步，觉得这些人压根不懂音乐，尤其是那英，因为当时是那英先说的刀郎。许多网友都觉得，或许刀郎也不可能消失在音乐圈这么久。现在那英的评论区的评论都高达了500多万条。针对这样的现象，那英也希望网友能够放过自己，和那英来比的话。同时，他们的反应也让许多网友觉得实在是太奇怪了。首先就拿高晓松来说，他把这件事情当成了自己炒作的要点，甚至还不断的提起这件事，通过这样的方式把自己的脏水全都给泼得一干二净。从这也可以看出来，当时的高晓松反而觉得自己什么也没做错，压根就没有必要道歉。但也有人说，视频里的这个人或许不是高晓松，只是两人长得比较相似而已。接下来就是杨坤了，在这件事情登上热搜后，他并没有正面回应这件事，但看到网友对这件事进行批判后，这也让许多网友听出了别样的消息。他不是没回应，而是通过其他的方式在发泄自己的怒火。相比这几位的话，汪峰的做法让人感觉更加厉害，通过一系列手段，同时还让自己吸了一大波粉丝，澄清谣言，从未诋毁过刀郎。就在这段时间，汪峰特意录制了一条长达20多分钟的视频，视频里的内容回应争议。汪峰并没有拐弯抹角，而是直接开门见山。他表示自己从来就没有说过刀郎任何一句不是，还说自己对于刀郎从来就没有不尊重，在自己的心里，只要是音乐人，同时更不存在侮辱过谁了。在说完这些后，汪峰还说，自己在20年前对刀郎的评价，如今已经完全没有意义去谈论并解释，而是当年的媒体想要通过博人眼球的办法来增长热度，所以才会把脏水泼到自己身上。紧接着，汪峰还对刀郎进行了夸赞，说在音乐领域，现在的刀郎也算得上是一个人物了，还说他消失这么多年的时间。从这点也可以看出，汪峰表示，刀郎的这种精神值得我们每一个音乐人学习。同时，这种精神除了澄清这些网上的流言蜚语后，汪峰还用专业的知识对刀郎的新专辑进行了点评。他表示，现在的刀郎
已经和娱乐圈许多演员不同，他走上了另外一条道路。他的配音属于相当大胆的类型，给人一种恰到好处的感觉。汪峰还说，第一次听到这首歌的时候，里边的歌词也很大胆。如果满分是100分的话，自己能够给他打93分。从这也看得出来，汪峰对这一首歌或许是真的满意。杨坤选择逃避，汪峰积极面对。在视频的最后，汪峰还表示，自己发这个视频，如果刀郎可以看见的话，因为两人都是制造音乐的，所以在某些方面可能更好理解一样，还表示自己也会向刀郎学习，争取在未来多做一些新的音乐，继续在音乐方面的探索。说了20分钟，许多网友都觉得，同时他的这种做法，觉得敢于面对20多年的事情，是相当勇敢的。在工作室这边发文后，汪峰这边也转发了这则视频，许多网友都觉得，和杨坤来比的话，因为杨坤在进行回应的时候，压根就没有考虑到当时的刀郎是怎样的想法，他只是把自己不满的情绪全都发泄了出来，似乎觉得这件事和自己没关，自己躺着中枪对自己来说实在是太不公平了，反而觉得这件事情让自己深受舆论的辱骂。而汪峰就不同了，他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全都解释了清楚，这也让许多网友觉得汪峰是个敢做敢当的人，并且他在评价这首歌的时候，从来就没有带着自己的私人情绪，而是站在专业的角度去分析这件事情，同时还表示，这也让许多网友觉得现在的汪峰这波回应简直赢麻了。刀郎歌曲再度火爆当事人进行回应，和其他几个人来比的话，他成功为自己洗白了。有些之前在网上指责汪峰的网友，还纷纷在他的评论区留言表示，在汪峰进行回应后，许多网友都期待那英这边也做出回应，为什么呢？所以他也成为了这起事件中热度最高的那个人。只不过这些天，更多的证据疑似浮出水面。之前网友一直以为当时那英吐槽刀郎的歌，但现在来看的话，情况又有所发生，因为事情出现了反转。据说那英压根就没有说这些话，而是出自媒体的报道，并且刀郎也进行过回应，说那英从来没说过这些话，只是有些为了博人眼球的人选择了造谣。现在来看的话，那英评论区的声音还是不太友好。刀郎这次发的新歌，舆论声那是相当的大，有不少网友表示，甚至还有人说打破了吉尼斯世界纪录。只不过现在来看的话，因为官方这边进行了回应，或许是媒体给自己带来的压力实在是太大了，受到这么多网友的关注。他的经纪公司也进行了回应，表示自己以后不会再针对这件事情进行回应了。你觉得刀郎这首歌是在嘲讽对方吗？文牵着蜗牛散步。在刀郎新歌《罗莎海市》发布1个多星期后， F4 之一的汪峰终于回应了争议，与杨坤骂的就是你含糊表态不同，汪峰旗帜鲜明地表明了立场。但对他的回应，有的说是危机公关，有的说是彰显了格局。我们先来看他回应了什么。首先，他认为任何一种音乐不是一种是非，不是道德审判，这就将罗刹海市是骂他的嫌疑摘清了，间接表明了观点，刀郎不是在骂我，是你们网友格局低了。其次，在他的记忆中，从来没有对刀郎有过任何的偏见或比较。20年前怎么想的怎么做的，重要也不重要，因为今天主要是谈刀郎的新专辑，这就否定或者抛开了20年前的做法。第三，刀郎20年里
似乎没有做任何音乐之外的事情，所有消息全是关于音乐的。就因为这一点，我对他是尊重的。言下之意，你们瞎解读，已经离开了音乐本身了。第四，他最喜欢的不是罗刹海市，而是未来的底片，其他还有花妖等，这就将他与大众审美做了区别。第五，从专业的角度，对刀郎新专辑进行了肯定，这表明他的赞美不是被迫的，也不是糊弄的，表现了自己的真诚。第六，刀郎不可能用一首歌去讽刺或者去复仇什么，这是非常严重的贬低刀郎。有这种想法的人，心里是阴暗的，这是对嘲讽他的人的一种反击。第七，这个专辑我会打93分，不超过95分。至于还差什么，他没有说，也不好说。结尾，如果刀郎看到我这个视频的话，一定明白我在说什么，因为我们都是做音乐的，拉近了与刀郎的距离，表明我们是一伙的，同时也把球抛给了刀郎一方。汪峰是 F4 中创作能力最强的，也是在网友批评中较轻的，所以他第一个站出来进行正面回应。从蜗牛书里的观点来看，有回应，有道歉，有硬刚，有专业，有赞美，有呼应，可以说是一场非常完美的舆论公关文。也有人说，他之所以出来回应，是因为演唱会受到此事的严重干扰，甚至有人在他演唱会现场喊刀郎，他的商业团队肯定要求他回应此事，不然后面的商演将受到严重影响。而有些人则认为，他迟迟不回应，主要是牵涉到的不止他一人，如果回应不好，就可能引来其他3人的唾弃。不管怎么说，汪峰也是蜗牛非常佩服的一位创作性音乐人，他的《春天里怒放的生命》都给了底层人不少奋斗的力量，就从这一点来说，和刀郎音乐一样值得尊敬。但汪峰回应了，其他3位就难搞了，因为不管是道歉、赞美还是专业分析，都有跟风嫌疑，如果硬刚，又将引来更大风暴；如果不回应，将成为互联网永远记忆，随时可能翻出来被人嘲讽一番。所以，作为他们的舆论公关团队，真的是很难搞。据说刀郎的新作《罗刹海市》，全球网络播放量已突破80亿次。如果这个数据是真实的，那么播放量超过100亿次是大概率事件。我自己也听了20-30遍。面对这样一个新的播放记录，面对这首歌曲引起的众多话题，我要认认真真的考虑这样一个问题了：刀郎会以诗歌创作者的身份获得诺贝尔文学奖吗？如果有人说我这是痴人说梦，那么我要回敬他一句，那个叫鲍勃迪伦的歌手已经实现了这样一个梦。时间是2016年。鲍勃迪伦的身份，首先是一位伟大的民谣摇滚歌手，不是作家或诗人。即使没有诺奖的桂冠，他的名字也已经足够亮眼。诺奖需要鲍勃迪伦，鲍勃迪伦没有那么需要诺奖。图片，关于他的获奖理由，颁奖词是这么写的：他在伟大的美国歌曲传统中创造了新的诗意表达。其实美国没有什么太伟大的歌曲传统，鲍勃迪伦在歌曲中用反叛精神关心社会，尤其是反战，得到广泛传播并形成了影响力，这是他的主要贡献。如果没有大众传播，就没有鲍勃迪伦。他的歌曲传播到哪里，影响力就扩展到哪里。仅就歌曲文本的本身而言，按照诺贝尔文学奖的标准，似乎略显单薄，但乘以巨大的传唱人数，影响力的总量就是个大数据。影响力应该成为诺贝尔奖考虑的因素之一。再说回刀郎和他的《罗刹海市》，歌曲刚一上线，有人便说那是针对歌坛4大恶人的，
说的有鼻子有眼。我很不喜欢这种狭隘恶意的解读，我也不相信刀郎心胸如此狭小。艺术领域的观念之争太正常不过了，在不喜欢刀郎的人的眼里，怎么表达自己的不喜欢都是 OK 的，上升到君子报仇10年不晚的高度，那是把刀郎解读成了小人，而不是君子。那所谓的4大恶人里，高晓松我不要太喜欢啊，我不是喜欢他的歌，我喜欢他唠嗑，他说的比唱的好。那英和汪峰谈不上喜欢，也谈不上不喜欢，他们毫无疑问是实力派。杨坤我是真不喜欢，但我知道有人喜欢他，喜欢的要死，这才是一个正常的社会。不统一喜欢的标准，不赋予喜欢的义务，不剥夺不喜欢的权利。但罗刹海市这首歌的讽刺意味是不言而喻的。刀郎既在歌曲里巧妙地揉进了蒲松龄的那篇奇幻小说，又加入了自己对那篇小说独特的感悟，以及自己对社会现象的反思和针砭。写作上俗语、俚语夹杂着古代白话，颇为有趣。最有趣的是，有人说是讽刺欧美，有人说是讽刺韩日，更有人说这是讽刺有14亿人口的印度。这种解说让这首歌免去了被下架的风险。涂上保护色挺好。一个健康的社会需要一些带刺的声音。目前来说，我感觉这种声音稍微少了一些。相声没有了讽刺不说，还不好笑；小品不好笑不说，还要把你感动哭。脱口秀好笑，不打感情牌，但每一句都要仔细审查。等一句一句审完，脱口秀都要搜了，哪有脱口而出、口无遮拦的新鲜感？时代也许在期待一个天纵奇才的鲁迅横空出世，结果迅格尔卡 bug 出不来，出来了一首罗刹海市。记忆中很少有一首歌的歌词能得到如此广泛的关注和解读。尤其让我意外的是，连哲学家维特根斯坦的那句人们如果能从谎言里获得巨大利益的时候，就没人说真话了，都被发掘出来了。图片，当年鲍勃迪伦的答案在风中飘，广为传唱，就是为了反对让美国陷入战争的泥潭。如果刀郎的罗刹海市能引发人们思考，避免误入黑白颠倒、是非不分的罗刹国，则功莫大焉。罗大佑评价刀郎说，他可以把唱歌唱得像讲话一样。这就对了，刀郎不是音乐的科班出身，他来自民间，行走江湖，无意间复兴了歌谣传唱的传统。可以心，可以观，可以群，可以愿，歌以载道，故为之说，以似夫观人风者得焉。图片，罗刹海市一出，炸出多少魑魅魍魉。当年的刀郎火遍大江南北，如今依旧如此，风采不减反增。门口卖冰棍的老太太都能哼唱几句刀郎的歌曲，学生用复读机用磁带听刀郎的歌。在那个年代，谁要是没有刀郎的磁带，还真不敢称自己是音乐爱好者。内向不善言谈的小伙伴也能唱北方的天空下。17岁那年，刀郎高中还没有毕业，就已从资中县到内江的一个歌厅里学习键盘乐器。2年后，他又到成都、西安等地跑摊混了几年。那时人才辈出，歌坛更是神仙打架。刀郎怎么又会想到未来的音乐圈会有自己的一片天地？只是那片天，这片坤，似乎不能容下他。1991年到1995年，正是刀郎的磨刀年。他在海南唱歌时，同几个乐手组成了地球之子的乐队，而且还遇到了挚爱。那一年，刀郎只身来到新疆，并且成立了西北音乐工作室。爱好音乐的刀郎就这样和新疆的民乐形影不离，后出了几张专辑，在新疆发行。2001年，
对于刀郎来说是最为重要的一年。这一年，他出了一张专辑，却只卖了2000多张。面对惨败，刀郎没有灰心，他到维吾尔族老百姓家去采风。一年的时间里，他写了1000多首。上天看他如此努力，就决定帮他一把。毕竟这凿山开岭的毅力不是谁都能拥有的。2004年，刀郎发行音乐专辑《2002年的第一场雪》。好家伙，此曲一出，无人不识刀郎。村东头的老大爷，村西头的大妈，都会唱这首歌。听着听着，就有了疑问。歌词中有这么一句：停靠在8楼的2路汽车。那是什么车？什么车能停在8楼？莫不是秋名山上行人稀，又见当年老司机？不，原来歌词里的8楼是乌鲁木齐友好路上的一个地名。很多人并不知道，2002年下第一场雪的时候，刀郎的办公室就在友好路上。歌曲火了，人也火了，但是歌迷却只听其声，未见其人，原因是刀郎行事低调。刀郎的第一次公开露面是在电影《十面埋伏》的演唱会上。那一年的刀郎在演唱会上唱了2002年的第一场雪，怀念战友。或许对于影迷来说，他们几乎都是奔着刘德华和金城武去的。那次演唱会台下掌声尚可，足见这位新人的歌声分外勾人。不知道怎么了，对于那次演出，汪峰语出惊人。那一年的汪峰还不是教父级别。他表示刀郎的成功是媒体推波助澜，没有恶炒，根本不会有虚假的繁荣。论专业和创作实力以及作品本身，他的歌都很普通。紧接着，汪峰还说道，刀郎和罗大佑、崔健的那些经典之作有天壤之别。汪峰又续道，十面埋伏的首映式上，没有人给刀郎喝彩就是最好的证明。大家这么去捧他，实在是让人感到悲哀。或许是忙于工作，或许是要照顾家庭，亦或者时间久远，就连汪峰自己也记不清楚了。他拍视频回应，说自己对刀郎没有任何偏见，我也一向对于做音乐的人不是这样的一个角度。听到这样的话，我也觉得特别接地气，因为这让人想到了农民工旭日阳刚所翻唱的《春天里》。当年刀郎走红，还有一些音乐人站队。还有一种说法，北京流行音乐圈里有一半的人对刀郎的走红表示愤怒。至于为什么愤怒，还真是未解之谜。我也想不通，门户之见不是武侠小说里才有的桥段吗？难道在音乐圈也兴这一套？某位小字辈的歌手说自己所去的商场和咖啡店也不放刀郎的歌，还说自己想听一下的，结果听到别人的描述，便断定刀郎的歌不是自己想听的路子。不只是歌手，还有乐评人。他说从生理上讨厌，给我10万块也不写这种歌。看来当年歌坛的乐评人很是硬气，从不会为了钱而弯腰、低头、屈膝。刀郎爆火之后，有 N 加1个人评价，这些评价人之中就有高晓松。网友觉得刀郎的歌很好听，音乐很动人，高晓松却觉得可笑。他认为如果把词曲比作写文章，自己的文笔就比刀郎好得多。并且高晓松还曾经做过调查，初3到大学毕业2年内的阶段是唱片购买的主要人群。杨坤也来凑凑热闹，表示他有音乐吗？你认为那是音乐吗？只能算是怀旧吧。他唱的那些老歌，让我来唱不会比他差。有人不看好，就有人支持。大名鼎鼎的谭咏麟就曾专程飞到新疆，请刀郎为他写歌。那一年，刀郎签约环球唱片公司，谭咏麟亲自到场，还赞刀郎10年难遇。
刀郎也很是感慨，说自己是学生的时候就非常喜欢谭咏麟的《水中花》。大哥谭咏麟非常照顾刀郎。2004年11月，刀郎到香港去拍《冲动的惩罚》的 MV， 谭咏麟忙前忙后，他的朋友也是不遗余力。刀郎和谭校长惺惺相惜。那一年，刀郎2002年的第一场雪火遍香港，并且打破了内地歌手在香港的记录。当时有许多港台明星都想和刀郎合作一把，最后谭咏麟获得2002年的第一场雪的翻唱权。人红是非多，木秀于林，风必摧之。自打刀郎火了之后，那骂声不绝于耳。起先刀郎并没有做出回应，后来愈演愈烈，刀郎的经纪人李松强坐不住了。他说，自